没有想保护的人，枪就成了无用的玩具。保护我方最喵。最后品尝一下生命的滋味。嗯，很可口。摘下庞大悠悠，贪生怕死之徒，你过来啊。蝴蝶是我，我就是蝴蝶。脑子坏掉了吧。永生的窄门，路是小的，人是少的，尔等必定挤不进去的。走不通的路，就用拳头来打开。长得帅有什么用，还不得听女孩子的话。这是多么痛彻的领悟啊。哪一个才是真正的我，我自己也不太明白。被诅咒的可悲人生。哇哦，恋爱可是门高深莫测的学问哟。沦陷在爱情的泡影中。